现在是半夜12点19分，我实在是睡不着了，所以我就煮点麻辣烫吃，实在是睡不着。我们说生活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，一想到钱我就头脑我就反正怎么样我都睡不着。3个小孩子是已经睡了，一条香肠煮好了，反正我的厨艺就是很差的，就是这样煮就可以吃了。哦，好烫好烫！宵夜。我本来是要减肥的，但是最近都没能减得到。第一天是少吃东西了，并且去跑步了，但是后面的2天就没有减了，还是这样吃。人生啊，好烫好烫好烫！好像不是很辣。我一边吃麻辣烫一边看小说，最喜欢看小说的了。
唉，近啲咁樣要時間你就帶貨啫，你而家都帶貨呢把貨㗎，你以為知樣咪就帶貨，或者都冇時間去做過呢啲菜。
係咯，喺佢見到梁中接將安裝天池嚟嘛，佢走嘛。太饱了，太饱了！唉，完蛋了！我这减肥要什么时候才能减下来呀？是不是很饱？盲跑啦，佢梁孫接單嘅，佢個勞兜法人都係屌嚟嘅，接單嘅幾十萬，但係佢個勞兜其實唔承認，佢個註冊證書法人都係屌佢勞兜嚟嘅。啊！你單純香口啊，你做埋生意做電池批發嘅生意做得好大嘅，賣到好大嘅。